不一样的表演吗？今年北门有一个全新的社团，这个社团做的东西是你最喜欢的哦。好，是什么？当然是美食 DIY。认真看，用力鼓掌，待会儿吃到美食的可能就是你哦。好，小朋友，我们刚才看到那个旁边的老师，还有家长，好用力的鼓掌，因为听说这一组是专门做美食的小厨师。等一下他们表演完，可是会变出美食来，给最守规矩而且掌声最热烈的小朋友哦。小朋友们一起掌声欢迎。